我开喽，我已经开喽，不开玩笑哦。ING 哦。ING 哦。哎，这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我已经开喽。哦，开了。哎，哎呦，我调一下时钟。为什么不见了？要出现了？为什么他不让我调这个时钟？想不让我调是没有办法的，我这个专业调视窗，皆さん打给后，打给后，哈喽哈喽，啊来打爆错局啦，对不对？哎，电报是你啦，你是同一队吗？同一队，真是便宜你了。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让我 carry 的。来，换一个。显示我的哦，攻击力。用这个头像邀请一个臭局。什么头像？凶狠头像啊，凶狠到我家狗在那边汪，不是，我家楼下的狗在汪汪叫了。不开玩笑啊，这种凶狠的力量你感受到了吗？一种 power。 觉得还好了。安感冒了。又感冒了。哇，你都没再 follow 我。有够菜皮吧。有啊，哎，我还有关心你啊，我只是没有想到你到今天都还在感冒这么的逊。别说啦。我来想要放个音乐再开始，等一下。歌单。要找时间再去找一些免费素材。对的。你看看。你看看，你感冒，然后还打漏，一定就玩不好，然后摆明就是要依靠我。别说啦，我这个人一定就对朋友最好的。既然这样子，我就来 carry 你啦。为什么看你画面怎么样？看我画面怎么样？你声音忽然变好小。你家猫比较大声。有，还行，还行啊。尽管大声都没问题，跟你讲。不知道我们会遇到怎样的队友对手呢？哎，不论遇到谁，我都来打爆他们。这个世界就靠我了。打爆对面，让他们知道 Who is God。是小鳄鱼爱你。开玩笑啊，居然还有问我说巧克力会打咯。打从你娘胎还没把你娘还没把你生出来我就会打咯了。我想接受按钮。我应该是 P1 吧。说了，我在你上面。What？ 这是不是有 bug 啊？这个不科学啊！吵架了，一开始呢？哇塞，应该晚点牌，虽小，好惨！我以为你有多强，塔龙输出比闪后低，原来只是在下面当狗，汪汪汪！我家的狗喜欢猫，喵喵喵。我整队死最少，杀最多，输出最高啊！你嘞，死最多，成数还比我低。哇，各种嘴啊！一个是什么 ？Dragon Girl 龙女，
龙女神，一个是我家的狗喜欢吗？连胜变成连败、啊。现在是谁跟谁吵架啊？啊 ，P 二跟 P 三在吵啊，这不是很明显？哦，是 P 二跟 P 三。我以为只有假日才会遇到小屁屁 QQ， 原来连字都不会打，平日也要拜托了，多读点书。小屁孩，哈哈，哎，他们好酷哦，哎，我好，你在看的好爽。什么啦？对面中路来，上路有种，叫你来一下，啊，你不来，你就要挂家，哇，各种喷啊。他是龙女神 XD 耶。真的选龙女那一块，我最近假日有空可以玩玩吧。哇，你就要挂下什么心态？哼，原来你刚刚是这态度。哼，狗哥果然狗哥啊，变化果然快啊，懂吗？哼，我刚刚没很认真打，你知道吗？认真送吗？哇，好嘴好嘴，你嘞十分钟喊二十头。还是别的注解是什么啊？上下路都赢，所以他们两个跳一跳啊！哇，来对面对面死哥中路，该不会是凤梨妹吧？别吓我啊！真的假的？哦，不是不是不是，哎呀，凤梨妹还没回来吧？她不是都很晚吗？对啊对啊对啊！这年头出死哥的很少了，来看看啊。我的拳头很大颗，我的 VI Punch first, ask questions while punching. 哦，龙女是 top。对啊，那得点人。哎呀，上下路都赢，就你中路输，哈哈，自己喊自己什么？自己录影。我自己喊自己录 QQ， 最近的小孩还真会说啊！悟空被我单杀五次不是赢吗？这局上来被我双杀不是赢吗？哼，刚刚如果五只还被我五连杀，懂意思吗？还是国文太差不知道我在说啥？真好笑，真好笑，真好笑，真好戏，呵呵，拜托啊，打两次还打输，真惨啊！别打呵呵啦，我记得你场三杀，哪来五杀？拜托，多读点书，快点！虎烂也虎烂这一点，哇，他们好好猛哦！哎，这个小机场真的太酷了。不要再说什么哎，对面的角色有点烦啊。我完全没有在看对面啊，完全看他们的小机场啊。因为小机场有点猛，可是重点是他们两个又不跳，然后就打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来 carry 他们啊。好，开玩笑。这个世界就只能靠我了，有点好笑哦，怎么会这样？我崩溃了。什么？没有，是那个另一个崩溃。在叫你吗？就是等一下我会没办法跳出来。哦、不是啊，等一下可能会没有接上话，可能啊。哦，那一种我知道。对对对。嗯，对啊，今天感觉人比较少一点，没关系啊，轻轻松松。这个，哎，他叫我重启游戏，这可是这边又可以，好奇怪。919在那边呢。919就是繁星啊，我知道，那你说他919，他就919啊，919，哇，你的台友在说话好中肯啊，那个错觉的声音有够难听，啊，这个我也没办法，什么东西啊？啊！进去了。哎，又要 carry 这些人了。
FBI， 哇，这个 FBI 不得了啦！约个坏消息。嗯。我们都是 AD， 都没有加我。什么意思？什么什么意思？就字面上的意思啊。我没有 AP 输出。AP 输出。嗯，那里有十个。他炸我！他炸我！他炸炸我！他又炸我！我被他炸了两次啊！不是在开玩笑的。这我还用活吗？这会痛啊！哎哎，这年头死磕都这样玩啊？嗯。打在我脸上，这是会痛的。这里被插眼了。尽管给他们擦，没有再害怕的。是担心他们冲下来的软泥。不担心，不担心。然后我就被打一套，哭了。秀个武器给他们看，给他们力量。做账啊！买绿，来上课。啊，你看看他死的多兰剑起手。菜皮吧，菜皮吧，凤梨妹就教我们了，要用那个水晶灵药。真的假的？他出水晶灵药？对啊。我觉得农兵型的生物啊，出水晶灵药。他是死亡型，他不畏惧死亡，可是他都可以收到很多头，所以很猛。不畏惧死亡。你昨天怎么甘心 support 啊？要给我拿，要给我拿。塔龙是被弄死了吗？塔龙要挂了吧？塔龙有被弄死吗？我不知道。他原本预计要被弄死啊，就是他没有成功，不知道已经被弄死了没？他被打爆啊！我觉得我一开始去上路还比较好。对不对？上路也要爆啊！我觉得他们两个等一下会一起喷我。装狗都不来，装狗真累啊！装狗怎么那么难？演的有点好笑。407，这里被放眼。对面装狗是谁？卡利斯。卡利斯。完全不能期待他能靠自己了。我啥好痛！我啥要被点到死，要被点到死！不是我在说啊，这个死哥好猛哦，被一个送头哎，超会点人的。死哥光速不是很慢吗？为什么会被点？他的 Q 好远哦！哇哇哇！该拿回我的双棒了。刚刚的那个他们卷狗真的好。居然给他就这样子轻轻松松拿到双 B， 这个飞还有够雷的、啊嗯！快捡取队友啊！哎，你们下路。一波对决，有点惨啊！不知道有没有？我没办法。想要去打这个死哥，可是感觉有难度了。